这里了，扎西蒙茶，啊，那辛苦了，辛苦了，扎西的嘞。好，祝你们愉快，开心啊！我们拉一下东西。我们晚上就睡在。你们之前有住过帐篷吗？有呀。小龙很会搭这个。还帐篷达人，你知道吗？是这样吗？ 哦，牛啊，龙哥！OK。我们想换衣服，感觉这里晚上会很冷。各位好朋友，溺水。 小猪仔，就猪，就猪，就猪，跑的还挺快。文君就是田园风，你知道吗？养小花、小草、做饭、追小动物。这猪肯定很肥美。因为你看它是跑的呀。猪就是又可爱又好吃。 这个可以承受住多重的重量？<笑>这推油不平均，你要不往前蹲一点？要不然感觉景深太多了。这一队又开始拍照了，赶紧找机会创造美好的回忆。 哎呀妈，怎么着都行，我吐！但是比较重，我都干不过他们。真的假的？杆子都弯了，他都是压断了一会儿。啊！啊！对吧？喂喂。这是瀑布啊！ 瀑布，搞了一手瀑布。<笑>这是你搞的。<笑>啊，好快乐哦！他们看着他们都嘴角上扬。对，我想去湖边。啊，真的好漂亮。漂亮。我站到一个很漂亮的位置，是不是？嗯。 好漂亮！不错，这个落水打5分。走啊，我们。哦，这个真的会抖哎。就我们拍一下照，你洗个澡。<笑>一、二、三。 哦，他们俩也挺甜的，文君就是好甜，<笑>快点，很累的，<笑>好可爱，走吧，走吧，走。幼稚鬼，不好意思，我温柔在你们后面。丹妮受不了了，走开。<笑>怎么了？啊，那个。 小龙拿了一个木头搓我们屁股。啊！好疼，好疼，好疼！天哪！哈哈哈哈哈！这跤摔的比较重，磕了一下。 更急了，我跟你说，高原上不要跑，跑的缺氧。<笑>今天不治你不行，<笑>跑的缺氧，自己累的，<笑>不行了，已经跑不动。哎呦，
哎呦，哦，不行，真的不行，头晕了。他在干嘛呀？他摔了。你快去安慰一下顺，快点。你刚刚是不是摔倒了？看这个，看这个啊，不是、啊，不是，找到东西了。啥呀？青蛙。小青蛙。哦，他哦，这么小啊。Dragon。Yes, Ren. Give you something. 你怎么找到的？就在地上摔倒的时候看到的。哦，好好听哦。嗯。我去放下衣服，要不要帮你放？好多好看的花花，跑走了那么多，还感觉有一点喘。对，送给你，送给你。哎呀，这么好！擦擦这边。好甜哦，看文君开心，好开心哦。哇、哦、帅呀、啊、这个漂亮的小花，你看。你看多贵。发型太可爱。再一个给你。哦、不要不要不要，这个适合你。哎，好香呀、啊、这花。老板，是不是有可以玩的活动呀？我们分成三组，划船的一波，钓鱼的一波，捡松茸的一波，全部来抽签啊。猪来了。哦。他不会拱我们的吃的。我们现在要去采松茸。等一下，你们要把大鱼钓回来啊！可以。啊，是用那皮筏艇。Let's go。打伞，打伞有趣，打伞有趣。这怎么出去呢？我们先看小龙怎么划的。好像还不错的样子。我先去试试看。好。你一个人？嗯。啊。啊！你怎么拐弯呢？你要往前滑呀！一、二。哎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哎，还挺好玩的。我可以站起来吗？你站。预感到要不妙，我感觉要下水，我也觉得是。站！我要怎么站啊？啊！哦呢！站！你也站啊！你先站。看谁先站啊？好。他没动。小龙就爱玩。你。你站不起来。You can't stand up. 飘，重心不稳。我站起来了。啊，不行了，不行了！哈哈，哔哔哔，哈哈，哔哔哔。好快呀、啊！站不起来，你站不起来，你站不起来。